宜兰南安国中被风雨摧残，多棵校树被连根拔起，东倒西歪。五节乡更有活动中心的采光罩飞到电线上，各地灾情不断。尽管凯米台风已经在25号凌晨4点20分从桃园新屋附近出海，但风雨还没结束。定中心就是台风中心附近的话，它整体结构减弱是蛮多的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，其实它外围的环流其实都还是保持一定的强度。24号凯米台风中心在花莲外海绕了一圈，快回到原点。前气象局局长郑明典惊呼这结构意外的完整，称凯米台风是个相当特别的台风个案，将替中南部山区带来大量雨势。尽管目前台风中心已经出海，气象署预估会在25号晚上到深夜，暴风圈才有机会脱离台湾陆地。最大的累积雨量目前还是在宜兰的太平山有超过1200毫米。但是在这一段时间，随着台风逐渐进入台湾海峡，我们这边开始吹起西南风之后，中部跟南部的降雨就变得比较明显了。尤其在高雄跟屏东，都有部分的山区已经超过1000毫米以上。由于凯米台风一直保持着螺旋雨带，一登陆就直接转西南风，接下来中南部势必会出现强风豪雨。从定量降水预报来看，25号白天，整个西半部，尤其是苗栗以南地区，都有可能出现豪雨等级以上强降雨，其他地区还是会有间歇性大雨或豪雨。到了今晚，台风逐渐接近华南沿岸，预计金门跟马祖会有比较明显的风雨出现。26号开始，西半部降雨会略微减少，但中部跟南部山区还是会有局部性大雨或豪雨。26号晚上影响才会趋缓，台风远离这2天也要注意风雨。三雄黄瑞、蔡志寻亲综合报道。